晚间8点多，黑衣男走出店外，边走边碎念，气到差点找不到车停哪。随后他从机车置物箱内拿了把镰刀返回粥店，一旁店员眼看不妙，吓得急忙闪避。男子的朋友也赶紧拦住他，就怕他手上镰刀会伤到人。但他为何这么生气？讲他就说他咳一下以为是在对他咳，还是大家这样有误解，他就起冲突就这样，其实就是一个误会了，他就延伸到变成这么大的事情。事发在今年3月1号，余姓男子来到淡水这间广东粥店买晚餐，只是隔壁桌一名女客人彪骂3字经，怒斥他是不是有武汉肺炎，怎么可以对着别人咳嗽，有没有礼貌？女客人被骂得莫名其妙，都还没有回神。只见男子拿着镰刀冲回店家挥舞。事发现场在淡水这间广东粥店，当时办案女子眼见嫌犯拿镰刀是吓坏了，立刻报案。而警方事后也通知嫌犯到案说明，他辩称说不是要拿镰刀恐吓，而是到一旁的五金行店去买刀比对。但现场有多名目击者指证莉莉，余姓男子依公然侮辱罪判拘役10天，恐吓罪30天，合并执行30天。尽管防疫期间听到咳嗽就让人好敏感，但过度紧张、骂人又持刀恐吓，还没有防病毒，嫌犯糊涂。3立新闻主持人邵子昂新北报道。